新化年货大街迈入第7年了，每年超过95%的顾客满意度，就是台南新化年货大街的品质保证。2018新化年货大街将于2月9日在新化老街隆重登场，活动共计6天。今年最大的特色是结合了在第3年一科的大木匠民俗18饶活动，也增添了大木匠文化园区的艺术风华。代理市长李梦燕致辞时表示：华南年货大街。我们有4个特色，就是第一，我们的货色最齐全，咱有140几个摊位，可以说是只要来年货大街一次，可以构筑所有的需求。那第二个，咱的品质挂保证，咱卖的产品，都是可以保证不会有黑心产品，不会有伪造掺杂的产品。那第三个就是咱的景观。我们的周遭环境最优美，但除了看到我们老街这么美丽的建筑，那另外我们的商圈附近就是日式宿舍群，日式宿舍群，还有包括我们这个武道馆安新化，除了有老街，那个有虎头鳖，咱在地嘛做最特产，包括茶叶蛋，包括瓜瓜园，包括咱的羊肉等等，都真侪名产。那再次的预祝。我们今年这个新的一年的这个年货大街能够顺利成功。那各位来参加的店家大家财源广进，赚大钱，旺旺旺然后够预祝各位贵宾大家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谢谢大家。年货大街主办单位新化区吴金喜区长说：今年迈入第7年的我们新化年货大街的一个活动了哈，非常感谢我们今天有我们老爷商旅、行旅，还有桌上茶叶蛋以及叶桃洋房，还有我们千家轩的那个食品公司瓜瓜园，这几家，另外非常感谢我们和歌山县的一个那个。清酒跟那个围巾的今天来参与了哈。叶桃洋房餐厅董事长王丽玲针对餐厅的特色产品做了说明。新化其实有3宝，以前我们大家都知道，就是地瓜、凤梨跟竹笋。那叶桃洋房就是一直都是想要以在地的特色去开发食物。那我们地瓜蛋糕就是用地瓜去开发出来的。那地瓜蛋糕它的特色最主要是它有60%以上都是地瓜的成分，所以不仅是块状的部分有地瓜，然后蛋糕体也是地瓜泥，所以跟一般的棒蛋糕比起来的话呢，它的热量其实是一般棒蛋糕的1半。那为什么可以这样子？是因为我们采用大量的地瓜，让它制造出自然的甜度，而减低了糖的使用量。其父兴业有限公司林正德先生推荐来自日本和歌山县的美酒、滋贺县的皱褶布围巾及草木染丝巾，我们听听他的说法。日本和歌山县跟滋贺县的美酒，还有我们滋贺县的围巾。那美酒的部分都是就是等于说和歌山它最好的梅子。南高梅下去酿制的，那有用清酒跟白兰地为基底的美酒，是过年过节来家庭团圆的时候很好的一个饮品。台南新闻中心记者刘彩云、林坤章采访报道，汤浩宇摄影编制，跑马灯广告刊登专线0932868016，新闻采访预约专线0971220767。谢谢你的观赏，请将这则新闻分享给你的朋友，还有更多新闻影片等你点选。